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来跟各位说明一下2021年式的 Outlander。那后座没有成员的时候，安全带如果我们在行进间，它会因为晃动而造成异音。那我们该如何去收纳它呢？那其实如果说我们在行进间的时候，安全带这样晃动很容易造成异音。那其实 Outlander 的部分也有收纳的方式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我先把椅背往前推，那各位可以注意到。这边有个扣环，有分上下层。那把下层的安全带塞到扣环的第一层，然后安全带头的部分让夹具夹在第二层，这样就完成收纳。如果后座没有坐人，不需要使用安全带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把安全带固定在这个位置，等于是我们在行进间的话就不会造成异音。那Outlander 在后座的部分，左右两边都有这个夹具，这个就是在让你固定安全带，让它行进间不会产生震动异音的部分。那一定会有人问，在前座的部分是不是有设计夹具呢？那 Outlander 的部分前座它是没有设计夹具，不过它在安全带扣环这边做了一个很特殊的设计，各位有注意看到吗？在安全带的部分，扣环跟 B 柱饰板这边，它在让安全带车了一个O 型在这里。那如果它在晃动的时候，有没有注意到这 O 型会撑住，让它不去撞击 B 柱饰板而产生异音？这就是 Outlander 前座安全带做的一些小巧思。好的，那今天就跟各位介绍到这。如果各位有任何问题的话，欢迎在网络上留言，我会尽可能回答大家的。OK， 拜拜。